哦，盐水月港保圣宫，盐水月港保圣宫。哦，花车做得好漂亮哦。哦，要花好多钱请的，有四海龙王的将也表演那北管的表演哇，阵容很庞大。盐水月港保圣宫，盐水月港保圣宫。哦，你看内容好庞大。哦，夜景更漂亮哈。月港保圣宫。